欢迎收看《价值型投资》。今天台北股市中场是上涨128点，收在15417点，越过了季线。成交量呢，今天放大到2343亿。那今天盘是怎么做解析呢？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首先欢迎到是永诚国际投顾蔡庆龙分析师，蔡老师好。全国同学大家午安。第二位欢迎到陈义群分析师，义群好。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今天盘面上观察掌握，刚刚为您先请教蔡庆龙分析师。大家好，欢迎收看《价值投资》。大盘数这次可以说是在惊涛骇浪之中站上月线之后，它的走势是不是越来越强？在两个礼拜之前呢，对岸军事的演习，我说过这种非经济性的一个利空，对于台股的短线影响是有限的。利空底下要找买点，你忘记了吗？忘记了，复习一下功课，学以致用，以后比照办理。8月2号。我说234点很快会还给你嘛？对岸军事的演习打下来，回测月线最好的买点，你就知道他演习是用演出来的，是假的嘛？还不买吗？当时指数14663啊，在15000以下的回测月线支撑的买点呢、啊，现在有没有冲出去了？有没有越来越强的感觉啊？所以呢，8月2号重不重要？这是一个关键性的转折，234三天呐、啊、都达到月线，利空的压抑，台股即将强弹，这三天进场啊，有没有隔天马上强弹的333点？这一根黑 K 棒234点，是不是很快的还给你了？给你分析总是跟你讲在前面，你常常会印证在后面，重点是后面还有一大段。既然后面还有一大段，你的台股呢？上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盘中跌了100多点，每天都跌100多点，每天都有便宜货可以进场。我不晓得你有没有把握住第二次进场的买点呢、啊？这三天是回测月线的买点。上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呢，是接近月线支撑很好的低阶时机。讲完之后，礼拜四马上大涨258点啊！为什么大涨？每个人都在跟你谈论。美国的 CPI 果然掉到 8.5， 上礼拜四8月11号，这个重点我在7月14号一个月之前就跟你分享过我的看法了。上个月美国 CPI 9.1%， 我说确定触顶，大家都知道来到新高，但谁敢跟你预测这个月反转？一个月之前的分析啊，为什么我敢笃定的说这个月反转？因为上个月的大宗原物料报价都开始下跌了，所以看到未来会发生的事情，我只是先解析给你知道。所以呢，在还没大涨以前的台股呢，好多次的低档在月线附近都很好进场啊，然后呢就继续的往上走高嘛。上礼拜涨了91点呢、啊，今天又涨了128点呢、啊。掌握每次关键性的转折，对你来讲是一个财富加分的一个作用。希望庆老师2点半及时节目所带给你的是正确的投资方向跟操作的概念。不仅台股庆老师抓得很精准，美国股市一样啊。当初七月份他回测月线那一根黑 K 棒，是不是最好的买点？是不是？所以为什么说台股落后美国股市一大段？因为美国股市领先台股往上飙升了、啊。那因为前两个礼拜有两岸军事演习利空嘛，压抑了2个礼拜左右的时间呢、啊，所以呢，后面一大段行情记得要跟上啊。7月19号的一个道琼长黑开高走低啊，为什么我告诉你还会再涨？因为月线翻阳助涨啊，当时不过30982啊，不到31000嘛，有没有往上走高？7月25号一根黑 K 棒，我说还会再上，因为量价没有失控的一个道琼。讲完之后呢，马上拉出3根红 K 棒，涨了1000多点啊，过前高指日可待。这个高点不会是高点啊，看这三根红 K 棒你就知道嘛。所以当它回档跌了400点的一个道琼，我说小跌而已啊，我说会过前高啊，有没有过前高？上礼拜四有没有过前高？小跌嘛，因为过前高指日可待嘛，所以回档之后，上礼拜四果然过了前高，上礼拜五呢再度的来到波段新高3376.7了。
当时候不到31000啊，上礼拜的道琼已经来到33767了，它已经涨了2785点了，再创新高。所以大盘目前从月线上来不到1000点的空间而已啊，所以后面的一大段到底什么样的强势绩优股它会轮动表态，那就很重要。多头行情它有一个特色，类股轮动轮涨，它不会一起涨，因为每一档个股的量价筹码形态是不一样的，它发生的买点跟卖点当然是不一样的，所以你才要借重金老师这个专业实力帮你做持股的转换动作嘛。持股投资3档到5档左右，金老师给你的承诺，我一定会出掉旧的才会进新的，不是每天乱枪打鸟，那不好啊。手中的持股超过10档、20档，有意义吗？一点意义都没有嘛。每一档股票买1张、2张，你怎么致富？多头行情要懂得趁胜追击，资金集中化当然是一个有效的投资操作概念。M 三一上礼拜四头肩底的形态，这整理末端的买点很清楚啊。M 三一细制材的公司啊，你看一下为什么它的毛利高达100%，这是所有上市柜公司毛利率最高的一家公司，它是 IC 设计的前置公司啊。也就是说 IC 设计当他要设计新晶片，他可以透过细制材的 NME 帮他规划一些设计，那他的 IC 设计的委托厂商呢就可以节省一些前置成本嘛，跟所谓的一个设计的一个时间。所以 NME 靠智慧财产权赚钱的啦，毛利率高达 100%、啊、所以这么棒的基本面，谢老师在上礼拜是迫不及待告诉你啊，你有没有把握？你有没有把握住太重要的一档绩优股吗？上礼拜四，我趁它盘中压回，你有没有看到？以澳来期权，我告诉会员可以买，时间价位跟你对过了，282，保证一定成交，当时在281.5啊，是不是？所以整个 M 三一呢，上礼拜四盘中压回进场，有没有来到291？礼拜五不啰嗦，亮灯锁涨停317。2035块钱，今天 N 三一呢差1块钱亮灯，来到38。你所看到的是三天，我们帮会员创造了66块钱的利润，买个10张，花你不到300万，3天66万，你看到我们带给，这当然是高阶会员尊荣会员的持股啊，快不快？高阶会员买个10张不过分啊，哦，因为他们资产规模确实比较大，所以你可以看到金老师对每个等级会员的持股状态，其实我是一视同仁啊，只是因为你们一个资金规模不一样，我会配置不一样的股票让你进场，这是一个蛮有效的投资的一个操作方式啊。所以 M 三一啊，这个位置上礼拜四，你所看到是最低270，我买220、啊、我向来不会跟你吹嘘，我是买最低点。你应该知道庆老师的诚信实在的操盘风格，说以及所谓的做人处事的道理吗？会员在看我节目啊，也在跟我对时对价、啊、难道我要告诉你 M31 我买到当天最低点270吗？这边画个圈圈都准过了吗？这款事情我做不出来，我比你赔不太高啊，我就买在28，我就买282，关键性的头肩底形态的整理末端买下去，那就很漂亮了，真的很漂亮啊！买完之后，礼拜五不是亮灯吗？在一档股票还没有涨停板以前，你要先拥有它。那你为什么敢拥有它、敢进场？因为基本面，毛利高达100%的最优质的公司啊，上市柜公司哪一家毛利100%的？他的委托厂商 IC 设计公司毛利率不过4-5成啊，40%-50%而已啊。所以价值型投资节目内容档档呈现是绩优股，金老师精挑细选啊，不是绩优股我不敢带会买，这是我们给予会员不变的一个承诺啊。所以上礼拜四太重要了，很重要啊，要不要进场？进场完之后隔天亮灯，今天差一块钱亮灯来到38了。
三天是不是66块钱？连续三根红 K 棒啊！所以这个行情早就跟你讲过了，后面还有一大段，后面还有一大段，到底什么样的个股你现在跟上还来得及的？你不要错失了任何操作的良机啊！比如说这档玉金光，光学的，七月营收新年度的新高，而且月成长超过60%，形态是刚突破，形态是刚突破。当时候有一位外资分析师说玉金光掉单，公司派否认，你要相信谁？我认为你相信庆老师会比较好，因为我是看数字在做股票的，有基本面的一档个股嘛，然后呢形态突破嘛，你跟我买在403安全可靠，有没有破断？看下去你就知道了。403买的来到414，上礼拜来到431，今天来到443，几块钱的一个价差，从上礼拜三呢、啊，一样啊，我不可能买387啊，我看到它形态突破嘛，所以这个位置买的啊，怎么可能买最低点387？我就买403呢、啊，没有错吧？到今天443，四十块，今天有利多哎，今天什么利多？财报超乎预期，外资喊玉金光目标价630。当你知道玉金光有利多消息的同时，你会不会觉得庆老师，哎，选股真的蛮犀利的？有的时候我在买股票是在利多消息还没有见报以前，我先买好嘛。那有利多消息就等于帮会员抬轿嘛。那相对来讲，如果你看到玉金光外资乱喊一通，喊看630的同时，你今天去买这个位置的，好像不会赚钱。你有没有发现？这种事情不断的在台股发生，对吧？今天利多啊，正面的啊，那大盘今天又大涨啊，你想说今天玉金光买下去应该会亮灯啊，不是这样子吗？但是事与愿违啊，你今天看到玉金光有利多，如果这个位置443附近你下去买的，今天收盘是423，好像不会赚钱，是不是？但是我是在今天玉金光还没有利多发生以前，上礼拜就先布局好多单了嘛。赢家跟输家的差别你应该分辨得很清楚啊。所以对未来行情不要保守，最坏的利空已经过了嘛，现在月线翻扬助涨啊，准备把台股拉上去啊，跟我当初在分析道琼这一门所谓的一个全球的一个龙头指标的股市一模一样嘛。所以这档金豪科 IC 设计的打到75块钱，殖利高达10%的第一只脚的买点，从75啊低档涨到89，第一阶段将近20%。那当然回档修正，8月4号又来到75.6啊，收脚止跌的买点，这要第二只脚的买点，这很简单啊，75可以买嘛，买了上去20%嘛，来到75.6可不可以买？可不可以买？今天金豪科呢，又从75块钱呢，本波段的低点被我抓到啊，是不是最低点？我们告诉你，收脚止底的买点，黄金右脚买点呢、啊，有没有上去来到84.3，12%的，这都是一个双底的架构啊，所以买在不管是第一只脚还是第二只脚买点，当然幸福啊，因为成本风险我帮你控制到最低的境界，预创。获利年成长300%的一档绩优股啊，47是低档发动攻击的买点，第一阶段涨了快20%，来到55嘛。当然回档修正，类似第二只脚，49.05，这是买点，不是卖点。低档区，你常常会看到庆老师邀请你，而且要大胆的布局上去。我常提醒你不要乱追高我的股票。我已经讲了 N 遍了，所以低档区的买点是我带给你的，上去之后的回档呢，这是买点啊，当作波段低点啊，不是卖点啊，要卖往上走高再卖，不是吗？所以整一个预创是不是从第二只脚往上走高，这都双底的一个架构，所以行情越来是越热络，轮动轮涨的一个架构，它的一个节奏性越来越快，所以你要跟得很紧，
你要跟得很紧，否则你一套资金看外接报定俩股招比安尼唔好。这一档绩优股之前七月底回撤颈线的买点，这是一个底部，有没有？上去之后回撤颈线呢、啊？六营收新高，年成长超过六成的一档绩优股啊，当时候在这个位置附近都可以布局啊，因为它还没大涨，没有错吧？七月九号嘛，来到上礼拜五，是不是往上走高了？我们所看到的最新数字，七月营收新高，而且年成长率超过七成，比六月份更优质的一档股票嘛。一档股票，如果它基本面的成长力道越来越强势，那你认为呢？低档区是不是要布局？低档区是不是要布局？上礼拜五已经来到波段高了，我说后面还有一大段，为什么？因为基本面，所以这档股票今天再创波段新高。上礼拜五你加，之前低档布局你加，是不是？是往上走高，所以你给我时间，我给你波段。未来行情不晓得如何掌握的，你可以加入金老师的一个 LINE 小组 Stock 178，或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们把节目时间交给庭娟。好，那么更多操作见广海，继续再请蔡老师帮大家做解析。欢迎回到价值型投资，再把时间交给蔡老师。长荣海运今年度我大概做了四趟，每次的卖点是不是很精彩？包括上个礼拜二长荣海运来到除权缺口的压力106附近，我们告诉你要减码要卖。今天长荣海运剩几块钱，所以主票的一个操盘的一个节奏性，你要会买更要会卖，大家都讲要讲，但真的会卖股票的分析师绝对是少数。谢老师不厌其烦的公开我的买卖点，就希望同僚你印证那么多档个股的一个操作风范之后，下一档下一趟好好跟，不要去乱跟单啦、啊。你做股票买卖都玩我一天，你一来一往差两天呢，你是不是定了股招币同步来进出，给你是一个优质的操作效果啊。长荣海运你自己看一下前面三趟的卖点166、153、144嘛，不管是老同学还是我的会员帮庆老师做见证，高档是我带你卖的，尤其6月2号的144有卖打下来啦，避开了五成的风险，这边我都没有碰，直到7月5号最低来到82，我强反弹接回在86嘛，这已经跟你分享过好几次了嘛，强反弹就是强反弹啦、啊、上去之后回档84啊，又回到低档区的买点进场诶、欸、当时候跌啊，7月19号跟你预告除权缺口有压，这边有压力啊，7月19号我就讲了，来到这边一定要卖，没有错吧？所以上个礼拜二8月9号真的来了啊，最高106啊，收盘105嘛，减码卖啊，减码卖啊，给你的预告在7月19号，你要懂得闻香下嘛。你去看看全市场的分析师，谁会跟你预告股票的买点，谁会跟你预告股票的卖点，这没有三两三是做不到的，不是吗？除权缺口有压嘛，上礼拜二来了嘛，减码，我之前告诉你我在抢反弹嘛，避开了五成的风险嘛，这边下去买一定会赚，所以呢不赚真的白不赚啦、啊、重点是为什么要减码？为什么要卖？小心今年度第四季货柜三雄获利开始下滑。你现在看到数字，不管是半年报，甚至第三季的财报，货柜三雄的数字都还不会太难看，但是第四季不一样了。为什么不一样？今年度疫情解封，会缺柜、缺船、塞港吗？航运的报价会再度的像两年前扶摇直上吗？没这款代志啊啦。没这款代志啊啦，所以今天你所看到的八月十五号海运族群旺季恐落空，里面主要的研讨的内容，导播海运报价跌势会扩大，报价会开始跌啦，会开始跌啦，就如同我上礼拜跟你预告的嘛，小心第四季获利的一个下滑啊，报价下来营运是不是跟着往下？
那第四季财报会好看吗？所以为什么上礼拜二来的要解码要卖？今天长荣啊，剩99.5块，从这个位置开始几乎没什么高点了嘛，今天破百了，是不是？3037的星星，5月4号220是我带你卖的，记得吧？220卖完之后呢，打到144.5，差了快80块钱啊！我说持有的不要杀低，可以低接啊！我有没有讲过这句话？七月初的星星航运，去回顾一下当时的一个操作经历。7月18号，我说这根黑 K 棒压力很大，有没有？已经涨到167了嘛？当时在144.5嘛，这个位置啊，现在涨到167嘛。黑 K 棒就是压力，就是卖点嘛。7月18号的预告，21号来了嘛，卖178，卖，已经涨了34块钱嘞，要不要卖？220没有卖的，178要不要卖？卖完之后，这边还有高点啊，如果你一直不卖啊，又掉到145了，145买还是卖？去看一下8月2号的节目带啊，好不好？有信心的欢迎来找我喝咖啡，因为那是一个关键性的转折。之前144.5告诉你要买嘛，有没有涨到178告诉你要卖啊，现在又打到145，是不是相对低档？关键性的一个转折买点告诉你啊，接下来呢就从这个位置，今天又涨到166啊，所以新兴的一个架构上来找卖点，好不好？不会卖的来找我吧，仁至义尽的联发科当时候赚了这三趟绩效，大家有目共睹。700卖掉的8月2号，两岸的军事演习利空，大跌300多点的联发科，我676机会，你敢吗？你们老师敢吗？当年联发科是跌11块钱啊，683啊，我接676啊。8月8号父亲节那天714卖，赚了38块钱。卖完之后呢，8月10号掉到668，今天联发科呢涨到709，上来要不要找卖点？712714是我带你卖的，所以联发科呢上来会不会卖？汉雷啊，7月15号底部的有没有上去17%？当它回测月线91.1的买点，我告诉你啊，这叫抓转折啊！有没有连续三根红 K 棒？当天量不够，我说补量还会大涨。讲完之后，隔天有没有补量？接下来呢？礼拜三量缩回撤在月线之上，所以汉雷当天我看好，跌的时候我看好啊。那接下来呢？今天的一个汉雷是不是来到波段新高？所以未来行情类股轮动轮涨啊，只是说这档钢铁股大成钢不是我布局的重心，不要乱追。上礼拜五我们在37.4，盘中差一点亮灯，今天又涨了3.2%，所以该怎么操作？庆老师精心帮你规划，有任何问题希望你加入庆老师的行列。从明天开始，我们可以一起来对时对价，把节目时间交还给庭娟。好，非常感谢来宾的分析，提醒观众朋友了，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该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且自负投资风险，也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